奥的主板那是真难修啊！就这块 B760主板，那是让我欢喜让我忧啊！咱们先看一下主板的故障，电源线冒烟了，把主板给烧坏了。这一套配置吧，看上去装的没啥太大问题，那就是这个电源为啥给整个600的呢？咱就不能使劲给它上到700？拿到主板，我看了一眼，对它的总结就是2个字：缩水。根据兄弟的描述，使用过程当中电源线冒烟了。咱们先重点检查一下南桥的这个区域有没有因为供电短路引起的烧伤。初步断定呢，开机电路这一块应该没啥问题。接下来呢，咱们重点检查供电接口和 CPU 供电这个区域。检查到小12伏供电接口这儿，发现上下2排针它都短路，那就说明这个接口相连的电路出现问题了。咱们重点检查的位置锁定在 CPU 的供电上，先拆掉供电管上面这2个散热片。这位兄弟呢还挺能折腾，就这主板的体格子，还给他装个水冷，那早晚不得给他累尿炕。接下来呢，咱们检查所有 CPU 供电管的控制角的阻值。这一组的供电管阻值只有500多，这明显不对呀，偏低。咱们看一眼正常的供电管阻值，达到了900左右。问题呢，既然找到了，咱们就更换掉整组的供电管和控制这组供电的供电芯片。再次测量，这组供电管的阻值已经恢复到正常的900左右。上电测量，这组供电和波形呢也已经修复正常。本以为装好所有的配件，今天的维修活呢就完事儿了，没想到啊，后边还有一个更大的坑等着我呢。结果这个坑我还没给它填上。开机之后呢，主板的故障灯卡在显卡位置，本以为是显卡太低，它不兼容，于是呢，我又换了一块2060插上去，结果发现故障和之前一模一样。这下完了，懵逼了。于是呢，我检查了 PCI 接口上边的所有供电和信号，没有发现任何的问题。像这种情况呢，基本上就属于疑难杂症了。没有图纸呢，咱们就相当于一个无头的苍蝇，根本就无处下手啊。所以说呢，今天虽然不甘心，但也只能认输了，把主板装好，送他回家。